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见过吃了包？今儿带你们走山去看看，吃了包有没有长出来？走。来给你们看一下，那种紫色的花叫啥子？那种就是泥头草，它是一种药材。你们那里叫啥子？哇，走了那么久，终于看到有吃了包了。那个吃了包，我跟你说，蛮多刺。你们摘的时候一定要戴个手套，不然遭蛀了噻。哇，那个拿回去出个水炒腊肉，香得很，比那个春芽还好吃。哇，我发现了宝贝！你们晓得那是啥子不？我们那儿叫羊奶子，你们那里叫啥子？那个羊奶子黄的起是好起，就是有点把下头。那个在捡菌子的时候就熟了，到时候我们家长回去赏一赏。走了，那个刺泡开花了，那个是在5、6月份就成熟，那个时候正好做盘块。哇，贴了个油方门了。这几个菜的都不拆的。哎呀，差不多了。来，给你们看一下，那就是今天的收获。又是满满的一提呀，走了，回去了。